爱会有很多的时间去想象世界多美丽，前两年我们的纪念日我都忘记了，但今年我记得，而且会陪你一整个晚上。把猫丢上天空，它一定会双脚着地。你昨天怎么那么晚回来？我昨天一整个晚上哦。把奶油吐司丢上天空，奶油那边一定会落地。不然你当我们的婚礼造型啊？只有你才能弄好我们夫妇的头发啊！这两件事原本没有关联，但有人就很无聊，把他们凑在一起。还取了个名字叫……你不要结婚好不好？